1999年，德国柏林市长迪普根跑到了欧洲小国卢森堡进行访问。在卢森堡，迪普根跟卢森堡首相克鲁德容克谈笑风生，他们从小学偷橡皮聊到了老了选坟地，东拉西扯了半天，卢森堡首相被聊得头晕脑胀。他感觉迪普根聊的这些话是刘姥姥进曹营说了，但也没完全说，所以他直截了当地问了迪普根：“大哥，你来我这是不是有啥事儿？有事儿您说话，兄弟能办肯定给你办了。”迪普根哈哈大笑，表示也没啥事儿，只是有个德国公民不小心流落到了你这儿，死了以后埋这儿了，我们希望能让我们这位同胞回归故里。卢森堡首相这才松了一口气，表示这小事还值得您老亲自跑一趟，不就迁坟吗？二战结束以后，欧洲别的不多，死的纳粹比乐事薯片里的空气还多，哪家的黄土不埋几个纳粹呀？你说吧，你想刨谁的坟？迪普根哈哈大笑，说首相大人，你真是个敞亮人呐、啊！我想要迁坟不假，但是这个人不是纳粹，而是叫弗雷德里希·威廉·福格特。卢森堡首相愣了一下，然后表示啊，这可真是听君一席话胜听一席话呀，原来你是要迁坟呢，我还以为你要迁坟呢。不好意思，本国政府拒绝迁坟，你的要求我们无法满足。迪普根当时就不乐意了，堂堂首相你说话不算数啊，你这是拉出屎来往回做反悔了呀。听完这话，卢森堡首相很严肃地说，死纳粹你想迁多少就迁多少，但是科佩尼克上尉是我们卢森堡公民，你想迁他绝对不行。在硬核狠人系列里，我们已经讲了劫匪、小偷和骗子，那么有没有人能把他们的特点结合到一起呢？有，就是我们今天讲到的弗雷德里希·威廉·福格特。1849年，福格特出生于德国东普鲁士蒂尔希特的一个鞋匠家庭。平心而论，福格特的前半生绝对堪称是悲惨，悲惨到我都不好意思调侃他。有的人天生生的骡马，有的人天生就是牛马，但福格特虽然天生是牛马，却一辈子都很努力，勇敢牛牛不怕困难了，属于是。福格特的父亲除了是鞋匠外，还是个赌棍。众所周知，好人往往只擅长一面，而人渣往往是全方位发展。他的父亲除了赌以外，业余爱好就是酗酒和家暴，所以福格特的童年非常悲惨，基本是跟着家里混，三天饿九顿，没事挨点小钢棍。14岁那年，福格特实在受不了家里的环境，于是离家出走，跑到了科尼斯堡。到了地方，让警察给逮了。被警察抓了的原因倒不是因为他犯了什么错，纯粹是因为科尼斯堡的警察太黑了，黑到中情局跟他们一比都像个慈善组织。由于侦探水平低下，为了交差，当地警察经常杀良冒功，小福格特因此被当地警察抓来顶缸，让他承认自己偷了当地贵族的衣服，他当然不愿意承认，于是警察对他施展大计一挥复数，福格特只能承认自己犯了盗窃罪，好在这罪不重，只是被关了2天的禁闭，这是他第一次进监狱。从这年开始，他开始了一段坎坷的人生旅程，他的后半段人生不是在蹲监狱，就是在蹲监狱的路上。在东普鲁士待不下去的福格特想要往沙俄跑，结果跑到了半路就碰见了波兰人暴动，吓得他赶快回到了德国，思来想去决定投靠柏林的姑姑。在柏林，福格特的运气不错，他的姑姑收留了他，而且还给他在制鞋厂找了一份工作，让他的生活进入了正轨。小福格特是个过日子人，工作了一段时间后，他不仅自己有了点积蓄，甚至还有钱借给别人。他借给了朋友三个塔勒，几个月后他收到了一朋友的还款，一张三塔勒的汇票，让他去邮局柜台支取这笔钱。拿到了汇票的福格特看见汇票上偌大的一个三，动了歪脑筋。他觉得如果我在三前面加上一位数，是不是就能够多领钱了呢？小福格特执行力很强，他立刻买来了墨水，在三前面加了一个二，拿着这张假但又不完全假的汇票去邮局换钱。半小时以后，他就拿着23塔勒离开了邮局。对，当时的德国工艺就是这么粗糙，让人不得不感叹，在苏联画假钱的维亚实在是命不好，生晚了呀。打开了新世界大门的福格特欣喜若狂，他觉得自己简直是阎王的参谋，小机灵鬼呀。从此以后，他有事没事就给自己寄汇票，然后改汇票面值，屡屡得手。但人大概都有懒惰的天性，成了首手的他很快犯了和维亚一样的错误，品控不严。当时的德国汇票字体有的是黑色的，有的是蓝色的，而福格特在一次更改汇票时毫无工匠精神，他懒得换墨水，用蓝色墨水改了黑色汇票，送到了邮局，人家发现了，他这是如真包换的假货呀，当场被警察抓获，而且邮局柜台也想起来了，上次碰见这种事的时候好像还是上次，你小子是个惯犯。很快，柏林法院就做出了判决，判处福格特10年监禁加1500塔勒的罚款。福格特总共靠这招也没赚到200塔勒，自然没钱交罚款，所以法官们贴心的给他又加了2年刑期，把罚款免了。这是他第二次进监狱。福格特在监狱里度过了整个青年时代。1879年3月，30岁的他才刑满出狱，一路跌跌撞撞的来到了一个圣地——沙俄敖德萨。看过本系列第一集的朋友们应该不会忘了，敖德萨不是一般地方。他与罗斯托夫并称为苏联黑道的犯罪双星，罗斯托夫干抢劫，敖德萨干走私，是个有着特殊缺位优势的城市。福格特在这里安顿了下来，靠着祖传的制鞋手艺当上了鞋厂的技术经理，再加上特殊的缺位优势带来的产业升级，靠着走私赚的外快，日子过得相当不错。然后他又进监狱了。进监狱的原因是因为他的鞋厂生意威胁到了当地的一些企业，人家给他设了个套，说他盗窃，又把他扔进监狱蹲了一年。不过第三次蹲监狱的福格特并不是全无收获，他在监狱里认识了同病相怜的狱友卡伦伯格。
卡伦伯格是被亲弟弟陷害进监狱的，同样前途尽毁。两个可怜人几乎同时入狱，在一个号子里关押，又差不多同时出狱。出狱后的两人身无分文，既然老天爷不给活路，没什么顾忌的两个人决定走上从不存在的道路。他们准备干片大的，干片大的具体的讲是准备抢劫。不过由于这俩哥们已经穷的小偷见他都恨不得给他捐钱了，所以他们没打算小打小闹捡经劫道，而是准备一步到位抢劫一个丰厚的目标，沙俄波兹南地区的行省国库。波兹南地区的国库在法院里存放着整个行省的公款，钱自然是多得不能再多。确定了目标以后，两人面临着一个很现实的问题，拿什么抢？作为一项历史悠久的犯罪活动，抢银行这件事儿也是不断随着市场变化而进行打法迭代的。具体的讲，抢银行的分水岭发生在1918年。这一年，德国劫匪赫尔曼·拉姆发明了拉姆技术，重新制定了行业玩法，提高了行业门槛。在他以前的银行劫匪被称为古典派，在他以后的被称为现代派。而福克特想抢银行的时候还是19世纪，所以自然是古典派抢法。古典派抢法方法简单粗暴，在银行外墙旁边埋下足够的炸药，然后嘣一声炸塌外墙，进去取钱走人。这个方法虽然没啥技术含量，但是在福特两人眼里，这个门槛简直高上天了。为啥呢？因为他们没钱买炸药。刚刚刑满释放的俩人身无分文，别说炸药，连个滑炮都他妈买不起。按说这事儿就该吹了，但福克特表示，高端的犯罪往往只需要最朴素的工具。他找了一家五金店，过了一会儿，手里拿了一根撬棍走了出来。福克特说，这就够了。入夜后，俩人翻进了法院，找到了财务室金库，偷偷的来到大门前，大把现金就在后面。俩人开始拿着撬棍撬大门。不知道福克特是不是监狱蹲了太多年，连常识都没了。他不知道，没有任何一个金库大门是能用撬棍撬开的。在发财梦想的驱使下，俩人撬得很卖力气，嘎吱嘎吱都快冒火星子了。很快招来了警察，把他俩围在了财务室里。看到被逼上绝路，卡伦伯格恶向胆边生，表示咱俩跟警察拼了吧。福克特说，你手里就一个撬棍，拿啥跟人拼？以为自己玩半条命呢？给关二爷一把指甲刀，他也不敢跟华雄对砍呐。投了吧，无非就是个抢劫未遂，接着蹲监狱就是了。爷蹲了一辈子监狱了，啥样黑暗的事都见了，我没有盔甲也没有软肋。但他立刻就打脸了。很快沙俄的官员和警察们冲进了财务室，逮捕了他们，然后当着他们的面打开了金库大门，各自拿出了一大捆现金，表示都怪你们两个家伙居然给国家造成这么大损失，实在是罪大恶极。福哥他都哭了，抢钱还是你们狠呐。就这样，在沙俄警察的助力下，本来的抢劫未遂变成了抢劫已遂，数额巨大。福克特被判刑15年，第四次进了监狱，而且这次他被关进了沙俄最臭名昭著的拉维斯监狱，差点丢了小命。1906年，已经年满57岁的福克特终于刑满释放。他一生中累计在监狱里蹲了将近30年，刑满释放的他不再有任何非分企图，只想着能够安身立命。他回到了德国，却辗转好多个城市，没法在任何一个城市成功落脚。原因很简单，因为他的经历实在是前科满满，因此德国各城市纷纷给他下了居住禁令。走投无路的福克特在柏林突然发现了一个特别的现象，1906年的德国什么人最惹不起？军人。1906年的德国处于德意志第二帝国时期，德二是个高度军国主义的国家，军人地位极高，权力极大，属于横着走都没人敢拦的群体。福克特发现那些平时趾高气扬的官员警察一个个见了军人都卑躬屈膝，在柏林每天声色俱厉的要赶他走的房东，一听说有个军人要搬过来，就紧赶紧的去门口迎接人家，什么拎行李搞卫生通通不用军爷动手。人家老柏林正黑旗的军爷能亲自动手干活，人家阿玛跟着俾斯麦入关的时候就把人家这辈子的活干完了。在这种社会环境下，福克特产生了一个想法，一个改变了他后半生的想法。他听说柏林周边有叫科皮尼克的城市，市政厅里存了200万帝国马克。1906年10月初的福克特很忙，他坐火车去柏林东部的科皮尼克市考察了一圈，重点考察了科皮尼克市的市政厅环境，同时他还考察了柏林城郊的几家军营。10月9日，他在柏林的一家旧货商店买到了一件二手军装，这是一套德意志陆军第一警卫步兵团的上尉军装。这支部队一直是国王亲自指挥的部队，属于御林军性质，地位非常高贵，大多数的军官都是传统的荣和贵族。1906年10月16日，行动开始。这天中午，福克特穿上了上尉军装，来到了一家军用浴场附近，拦住了洗澡归来的五名士兵，他们隶属于富西利尔警卫团，这个团处于宪兵编制，非常精锐。福克特拦住了几个大头兵以后，丝毫没怯场，而是以严肃的军官口吻命令其中领头的中士，立刻带我去你们兵营，我需要征调11名士兵去执行皇室内阁下达的紧急任务，此任务十万火急，违令者严惩不贷。按照常理，调兵是需要调令的，但是为首的中士看见福克特这个年龄，这个军衔，这个部队番号，一看就是个老柏林的荣克贵族啊，他根本都不敢要什么调令，而是直接带着福克特去了靶场，轻而易举地叫来了6个大头兵，算是他们5个，福克特领着他们11个去执行紧急任务。福克特带着这11个大头兵去了柏林火车站，买了11张去往科皮尼克的车票。正常来说，军队执行任务是要坐军车的。士兵们非常疑惑，我们老柏林正黑旗的人出差就坐火车，你这是闭着眼睛看王八，无视规定啊。福克特平静地告诉士兵们，因为我们现在执行的是秘密任务，为了不打草惊蛇惊动敌人，坐军车大张旗鼓的不合适。
士兵们纷纷表示总座高见，不再提出任何异议。福克特随即表示，像你们这些又聪明政治觉悟又高的士兵真是帝国的栋梁啊，这次跟着我好好执行任务，任务执行完大大有赏。到了科佩尼克以后，福克特给了他们一人一马克，让他们解决午餐，还请他们一人喝了一大杯啤酒。吃饱喝足之后，福克特命令士兵集合，并且正式宣布了本次任务内容，奉内阁之命杀奔市政厅，逮捕腐败的市长和他的其他同党。被福克特喂饱了精神食粮和物理食粮的士兵们轰然陨落，杀气腾腾的杀奔市政厅。到了地方都不用指挥，非常娴熟地封锁了所有出入口，然后一脚踹开大门冲了进去。其实科佩尼克市政厅里的守卫力量不少，连保安带警察足足七八十人，但这群人见到一群杀气腾腾的帝国之弹兵，还有一个老柏林正黑旗的老上尉，谁敢阻拦他们？那是老寿星吃砒霜，真嫌自己活得长啊。巧合的是，那天科佩尼克市政厅正举行招待会，本地政府的几乎所有要员全都在场，被福克特一锅端了。科佩尼克市长叫做朗格汉斯，是真正的德国良心下水道的现实版，是著名的给排水工程专家。朗格汉斯一辈子遵纪守法，从来没见过这种场面，屁都没敢放一个，就被大头兵们给绑在办公椅上了。至于逮捕令，被瞎蒙的市长哪还敢要逮捕令？当地的警察局长倒是出来抗议了几句，但福克特当场大吼一句：“滚蛋！这事跟你没关系。”警察局长表示：“好嘞！”一溜烟就跑出来了，连个电话都没往外打。已经控制住局面的福克特对着全体官员发表了讲话，声称皇帝已经掌握了确凿证据，朗汉斯市长涉嫌贪污腐败，内阁已经下令逮捕此僚，现在立刻封存所有账目，打开金库核实数目，我倒要看看你们这些混蛋到底贪污了多少钱。财政局长被大头兵们吓得浑身发抖，颤颤巍巍地打开了金库，双手奉上账本，上尉当着众人仔细核对，发现金库里少了 1.67 马克，差不多是两顿早餐的钱。还没等现场的人质疑，福克特当场大发雷霆，表示 1.67 马克就不是钱吗？帝国公款一马克都不能含糊，朗格汉斯你这狗贼居然敢贪污如此巨款，简直不可饶恕。现在本人要把账目和现金全部扣押，立刻向柏林请示。按照程序，这样拿走金库现金是绝对不会允许的，可是当场的财政局长哪敢拦他，只能跪求赐一张收据。福克特倒也没废话，挥毫泼墨写了一张收据，现扣押科佩尼克市金库现金共 3557.45 马克，扣押人帝国第一警卫步兵团上尉冯·马尔扎恩。冯·马尔扎恩是谁呢？是第四次入狱时典狱长的名字。拿到钱以后，福克特命令现场士兵和警察禁止任何人出入市政厅，切断所有通信，然后自己一个人带着现金和账本大摇大摆走出了市政厅，跳上一辆出租马车扬长而去。在市政厅里的人们大眼瞪小眼，等了好几个小时，就是等不到上尉回来。最后实在等得不耐烦的秘书长在士兵的允许下给柏林打了个电话，然后在场所有人都斯巴达了。毫无疑问，这种离谱到不能再离谱的案子震惊了整个德国乃至整个欧洲，整个德国的百姓都被官员和军人们的愚蠢给笑晕了。福克特本人从容地回到了柏林的家，虽然市政厅里并没有传闻中的200万马克，但是这是他第一次成功的抢劫。他在报纸上眼看着自己的悬赏从500马克涨到了3000马克，成就感油然而生。而且福克特是个仗义的人，考虑到自己的兄弟卡伦伯格吃了上顿没下顿，福克特拿出了一部分钱接济了自己的老朋友，这是一个让他后悔终身的善举。也许实在是穷怕了，在卡伦伯格的眼里，他与福克特的交情显然不如3000马克值钱，他很快向警察报警，警察追着线索轻易的就逮捕了福克特，哥们为他两肋插刀，他转身就攮了哥们的大腰。被抓了以后，福克特也没什么可说的，对自己的罪行供认不讳。但是走到审判的时候，戏剧性的事情来了。由于这次犯罪事件实在太离奇了，在整个欧洲都有了轰动效应，报纸上连篇累牍的报道让福克特不仅不像个罪犯，反而像个嘲讽德国政府和军队的英雄，替德国百姓出了一口恶气。面对着汹汹舆情，警察有点不好下手，所以1906年12月，检察院只以几项轻罪起诉了福克特，包括未经授权穿戴制服、严重的伪造行为等等，最终被判刑4年。讽刺的是，福克特一辈子大多数时候都在蹲监狱，可之前的他都是轻罪重判，唯一的一次严重犯罪却巧合的被重罪轻判了。但他不知道，倒霉了一辈子的他运气才刚刚来到。对福克特判决最不满的就是被绑了好几个小时的市长朗格汉斯，他经历这件事后算是社死了，每个认识他的人都在调侃他，甚至有人不远千里转车来到科佩尼克想邂逅一下这个倒霉蛋。他和当地的市政厅成为了德国的著名景点，逼得他不得不把办公大楼搬到了其他地方。由于已经是名人，福克特在监狱里的待遇相当不错，在入狱当天，一大堆市民和记者过来围观这个传奇罪犯，想看看这个胆大包天的人究竟是什么样子。就这样，这个 IP 一路炒到了1908年，越传越火，越传越搞笑，直到威廉二世都听说了这个事儿，调来了卷宗来看，自己也笑得不行。这个没溜的皇帝当场表示福克特是个杰出的人，并且表示这个故事可以很好的证明德国人的纪律性，当场下令把福克特特赦了。得到皇帝特赦的福克特出狱以后更火了。1908年8月，福克特出狱，他享受了天皇巨星般的待遇，各路记者和市民都来围观。出狱的当天下午，他就被以200马克的价格被请到了录音棚，通过留声机进行了一次语音放送，向粉丝们发表了讲话。接下来的几天，柏林的警察们集体出动，因为福克特走到哪里，哪里就成为了追星现场。
两天时间内，警察为了镇压骚乱，逮捕了17个人。在福赫特出狱的第四天，柏林蜡像馆揭幕，福赫特全身蜡像被收录进馆中，超越了很多当时的名人。火成了顶流的福赫特从此开始了全国巡演，在各地重演自己攻占市政厅的情景，还出售了签名照片。更搞怪的是，当时为他指挥的士兵们也有好几个赶来参加他的演出，组成了男团集体出道。除了被绑的市长朗克汉斯没有回应外，很多当事人都来参加演出。这一场巡演在德国大受欢迎，很快走向整个欧洲和美国。福赫特靠着这个演出赚得盆满钵满，获利上百万马克，还获得了一个头衔——冯·科佩尼克上尉。1910年5月，福赫特移民到了卢森堡。经历了一生坎坷的他，终于因为晚年这段奇妙的犯罪而否极泰来。到了卢森堡以后的他已经非常有钱，成为卢森堡第一个拥有私家车的人，经常开车带着女房东和他的孩子们郊游。后来他自己又买了个2层楼，第二层自己住，一路开了鞋匠铺，打发时间安度晚年了。一战爆发后，德军路过此地，一个上尉带着一大群士兵把老头抓走，说跟他有一笔旧账要算。实际上，抓走他的上尉就是那个当年被他带走的中士，多年以后回来跟他开了个惊险的玩笑。1922年1月3日，福赫特在卢森堡因病去世，享年72岁。他的邻居们用他的葬礼开了最后一次玩笑。在他送葬的途中，遇到了一位法国士兵，领头的班长嘴欠问了一句：“谁死了？这么多人送葬？”邻居回答：“冯·科佩尼克上尉。”法军一听“冯”字，不用想，德国荣科贵族啊，立刻按照欧洲传统的军事礼仪，把手下沿着公路排列，与军事贵族的礼节，将他下葬在了公墓里。上尉的墓碑是一个戴着德军头盔的人在发号施令。无论老爷子的身前身后，他的经历都是欧洲家喻户晓的故事。相关翻拍的作品从1908年到现在从未间断过。1996年，科佩尼克市政厅前树立了一尊福赫特的雕像，当地政府甚至把每年10月16日变成了一个节日。游客们可以在这一天化妆成德军上尉突击市政厅，市长本人也会蹲在市政厅里充当 NPC。而这就是开头柏林市长想去卢森堡要人的原因了。不过，卢森堡首相没有放人，而是让福赫特带着自己的传奇故事安息在了他自己选择的土地。